对你来说就是一个 case， 但对他来说影响他整个人生。你为什么这么冷血？我只是保障我当事人的权益。如果不相信当事人，要怎么为他们辩护，帮他们伸张正义？因为你是超人蝙蝠侠，还是手拿天平宝剑的正义女神啊？5月5日起，周日晚间9:30，最佳利益。